在下文半拍。本期课题：杏霜汤。最近有点咳嗽，多年来的文化积淀告诉我，这种小毛病用不着吃药。所谓药食同源，寻常饮食一样可以治病。我绝非浪得虚名，很快就在古书里找到一个饮食良方——杏霜汤。杏霜汤调顺肺气，利胸膈，治咳嗽。古代所说的汤大多是类似茶的饮料，喝茶治咳嗽多惬意，做法看起来也很简单。不过多年来的文化积淀告诉我，越简单的饮食配方越不简单。粟米简单，翻译过来就是小米，中国土生土长的粮食作物。杏仁的情况略微复杂一些，分为两种：甜杏仁和苦杏仁。甜杏仁润肺宽胃，祛痰止咳；苦杏仁一样具有止咳通便功能，该选哪种呢？你选哪个？细心的我发现了一个关键细节：苦杏仁有小毒，会释放出一种叫氢氰酸的物质，过量食用导致细胞窒息，引起组织缺氧。于是我默默选择了甜杏仁。准备加工食材时，多年来的文化积淀又让我注意到一个关键的细节：升。升是一个体积单位，可这是元朝的配方，700多年前的升到底是多少的量呢？古代的容量单位，一担等于2壶，一壶等于5斗，一斗等于10升。在几千年的长河里，担、壶、斗、升这些单位的具体数量并不固定，每个朝代都有自己的度量标准。我绝非浪得虚名，决心深入历史文献中一探究竟。不看不知道，一看吓一跳。元朝的度量怎一个乱字了得！元朝发布过官斗、官壶，但实际操作中多沿用南宋的量具。南宋量具又有省斗、家斗、军粮斗、百合斗多种形制。此外，元朝民间交易使用市斗，各地还有当地通用的乡斗。元朝的税收记录中满是各种斗之间的复杂折算。等等，配方中粟米5升，杏仁2升，我何必非要搞清楚元朝的升是多少？以5:2的比例配置小米和杏仁不就行了？这为什么我一直没想到呢？我果然不是浪得虚名。小米炒好了，杏仁要麸炒，用麦麸，也就是麦子皮来炒制。智者千虑，必有一失，我竟然忘了买麦麸。不过我绝非浪得虚名，家里还剩着半包麦芽，也就是发芽的麦子，外面还包着麦皮。用麦芽来炒杏仁，不就等于是麸炒了吗？配料炒好，磨粉，一切准备就绪。空心白汤就是白开水，调匀。入酥少许油加，酥是酥油，一种牛羊奶中提取的乳制品，牧区之外很难买到。我绝非浪得虚名，用黄油来代替。调出来的这个物体，怎么也没法和汤这个称号联系起来。不过你别说，还挺好吃的。吃了一段时间的杏霜汤，咳嗽果然好了。不过有个副作用，这东西太好吃了，总是吃撑，肠胃不好。我忽然想起了用来炒杏仁的麦芽，泡水喝，正好可以消积食。我果然不是浪得虚名。